最近啊，刷到一个帖子，是一个越南华人讲的。他说，中美对抗，中国要是输了，黄种人在这个星巴克点咖啡啊，都得踮起脚尖儿。这句子不长，也没什么生僻字，那大伙儿都能听懂。但是啊，您细品，这不是一句玩笑话呀，这就是一记响亮的耳光，扇在咱们所有人的脸上，火辣辣的疼。这乍一听吧，有人可能觉得夸张，哎呀，至于吗？点个咖啡还得踮脚，那你也太自卑了吧，兄弟，这不是自卑，这是现实，这是血淋淋的现实啊。那这句话呢，就像刀子一样，直接割破了咱们很多人，尤其是那些所谓的岁月静好的人，一直不愿意直面的真相，那就是在这个国际社会啊，从来没有什么纯粹的平等，只有实力带来的尊重。那个越南华人为什么会有这种感悟啊？因为人家在外面飘着呢，人家在夹缝里求生存呢。他比咱们更懂什么叫二等公民，什么叫看人脸色。他的意思就是说啊，如果中国这根顶梁柱塌了，那不管你是哪国的国籍，不管你是越南的、韩国的、日本的，只要你顶着这张黄皮肤的脸，你在西方人的眼里啊，你就矮了一截儿。你走进星巴克，那个代表着所谓西方中产生活方式的地方，你点单的时候呢，你心虚，你气短，你觉得你在这个环境里是个异类，是个可以被随意打发的人。踮起脚尖，不是说你的个子矮啊，是说你地位低，是你得小心翼翼。咱们今天啊，就得把这层窗户纸给捅破了，好好聊聊这个脸面和国力到底是个啥关系。咱们先从黄种人这个词儿说起啊。那现在的年轻人可能觉得黄种人就是个科学分类嘛，跟这个白种人、黑种人一样啊。那你要是这么想，那你可就太天真了。这个世界上本来没有黄种人这个概念。13世纪啊，那时候有个叫马可波罗的意大利人，大伙儿都知道吧？他在这个游记里是怎么形容中国人的？他用的是白色。他说东方人肤色白皙，穿着华丽，举止优雅。为啥？因为那个时候的中国是元朝，是世界的中心，那富庶，那先进，那文明程度啊，把当时的欧洲甩出18条街。在那个时候的欧洲人眼里啊，东方那是神仙住的地方，神秘又强大。那既然强大，那你就是白的，你就是高贵的。但是呢，风水轮流转呀，这到了18世纪、19世纪啊，工业革命来了，西方那帮强盗靠着坚船利炮起来了。这个时候呢，他们看咱们的眼神就变了。18世纪有个瑞典人叫林奈，搞生物分类的，他这个手一抖呢，把亚洲人改标成了黄色。这紧接着1795年，这德国呢有个叫布鲁门巴哈的人类学家，又搞了个蒙古人种的分类。那从这个时候开始啊，这个黄皮肤啊就被系统性的贴上了标签儿。在这个西方的文化里啊，黄色代表啥？代表着枯萎，代表着病态，代表着狡诈，代表着威胁。特别是到了19世纪末，那个著名的黄祸论出来之后啊，那是把咱们亚洲人形容成了什么？蝗虫、病毒啊，一种需要被打压、被防范的非我族类。所以您看明白了吗？这种肤色的定义权，它从来就不是个科学问题，它是个权力问题。当东方强大的时候啊，咱们是文明的白人；当这个东方衰弱的时候，咱们就成了病态的黄种人。所以呢，越南老哥啊说的没错，黄种人以后是不是得低声下气啊？不是因为你的皮肤里黑色素有多少，而是看你背后那块土地能不能让那帮洋人闭嘴。咱们再来看看现实啊，那现在呢，很多人出国旅游，去巴黎啊，去伦敦，去纽约，回来都说，哎呀，现在的外国人素质真高，对咱们中国人是真客气，过海关也不刁难了。这商场里还有专门的中文导购，点头哈腰的。兄弟哦，您可别自作多情了，你以为他们是突然变得懂礼貌的吗？你以为他们是突然良心发现了吗？错，是因为他们知道你兜里有钱呀。是因为他们知道你背后站了一个不好惹的国家。咱们回头看看100多年前啊，这个清朝末年，那是咱们最惨的时候。那个时候去美国的华人叫什么？叫猪仔，叫苦力，在美国修铁路，干最累的活，拿最少的钱，最后呢还得被排华法案给赶尽杀绝。在这个东南亚啊，哪怕你是富商，你家里面有金山银山，你在一个普通的荷兰殖民者、英国殖民者面前，你也得低着头走路，你也得让路。为啥呢？因为那个时候没人怕你啊，你背后是什么？是一个腐败无能的清政府，是一盘散沙，是任人宰割的肥肉。人家欺负你都不需要理由啊，就因为你弱。可是现在呢，
咱们中国的 GDP 全球第2，咱们的福建舰下水了，咱们的东风导弹列阵了，咱们是全球最大的贸易国。那你在国外机场，你敢大声说话，你敢据理力争，是因为你潜意识里面知道，如果他们敢无理扣押你啊，咱们的大使馆不是吃素的，咱们的国家有一张能掀桌子的底牌，这就叫底气啊。这张底牌不是天上掉下来的，是咱们几代人从这个泥地里一点一点抠出来的。那说到这儿呢，我想提2件事，2件刻在咱们几代人心里的事儿。这第一件呢，是1999年，咱们驻南联盟的大使馆被美国的导弹给炸了，3位烈士牺牲了。那个时候咱们国内是什么反应？愤怒、游行，大学生把这个美国大使馆给围了，哭着喊口号。但是国家层面呢，咱们只能抗议，只能谴责，只能听美国人给咱们一个极其敷衍的理由，地图用错了。为什么呀？因为那个时候咱们军力不行啊，咱们的飞机飞不过去啊，咱们手里没有能够够得着人家的棍子呀，那种憋屈啊，那种无奈啊，真难受。但是咱们再看看第2件事，2016年所谓的南海仲裁案，大伙儿可能都忘了当时有多凶险。那个时候呢，美国的2个航母战斗群那是直接开进了南海啊，想逼着中国承认那个所谓的废止裁决。那个时候啊，这个战争真的是一触即发。结果呢，咱们中国海军3大舰队主力集结，上百艘战舰啊，几十架战机，直接摆开了阵势。我们的司令员坐镇一线，那就是告诉美国人，想打那就试试。这叫什么？这就叫真理只在大炮的射程之内。这最后的结果怎么样呢？美国的航母撤了，那个所谓的裁决啊，真就成了废纸一张。这种转变啊，是靠嘴皮子换来的吗？是靠咱们讲文明懂礼貌换来的吗？不是，靠手里面的家伙是撑起来的。那份体面啊，是咱们自己挣来的，不是谁施舍的。咱们在这个网上还有一种人，我觉得特别逗。他们看中美对抗啊，觉得自己可以骑墙观战，甚至觉得，哎呀，这跟我月薪3000有什么关系啊？甚至还有一些周边国家的人啊，觉得这个中国倒了，他们就能当老大了。这种想法啊，说好听点呢是精明，说难听点那就是短视，那是蠢。中国现在是什么？是整个东亚经济的发动机。2024年，咱们跟东盟的贸易额突破了3万亿美元，咱们跟日本、韩国的产业链那是绑在一起的，打断骨头连着筋。一旦中国出事儿，一旦中国的经济崩了，或者是中国被肢解了，那整个亚洲都要跟着刹车，都要跟着倒霉。别忘了1997年亚洲金融危机，索罗斯那帮人来了，谁能独善其身？现在韩国的芯片、日本的汽车、东盟的水果卖给谁？谁来买？如果中国倒了，你以为美国会扶持越南当老大，扶持日本当老大？做梦呢！美国会把你们一个个变成他这种廉价加工厂，变成他的倾销市场，变成他的殖民地。大树要是倒了，这藤上的鸟有一个算一个，都得摔死。看看伊拉克，看看叙利亚，看看乌克兰，失去制衡后的结果是什么？是资源被掠夺，是主权被操控，是老百姓流离失所。今天的东亚之所以还能保持和平，之所以还能让大家安安心心赚钱，说白了是因为中国在这扛着呢，是中国撑起了这个战略平衡。那个越南华人为什么这么看得清？因为他知道唇亡齿寒不是古人的空话，是生存法则。如果中国跪了，黄种人在这个地球上至少50年内别想抬起头来做人。所以啊，朋友们，当我们再听到那句中国要是输了，点咖啡都得踮起脚尖的时候，别觉得这是危言耸听，这是一种活在大国夹缝中，靠自己拼命才有尊严的生存逻辑。肤色从来不是天注定的标签，而是权力结构给你贴的符号。你不强，你就只能被定义、被看低、被踩在脚下。你想当文明人，你想当体面人，前提是你的国家得是个体面国。你走进星巴克，能不能自信的点咖啡，能不能潇洒的刷卡，不是因为你穿了阿玛尼，不是因为你的英语说有多溜，而是因为那个服务员，那个坐在旁边的白人，他们潜意识里知道你是中国的公民，你背后站着一个强大的工业国，一个拥有核武器的大国，一个谁也不敢轻易招惹的民族。这就是这个时代的真相，这也是咱们每个黄种人，无论你承不承认，都逃脱不掉的宿命。所以呢，为了那杯咖啡能够踏踏实实不踮脚的端起来喝进嘴里啊，咱们这片土地啊必须得硬，必须得强，必须得赢。你可以不说，但是你的心里啊不能不懂。
好啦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儿了，你琢磨琢磨是不是这个理儿呢？我是肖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